定会遇到一个真正爱你，像你喜欢他那般喜欢你。让你认识个人，你们二人早有婚约。小九，我受你父亲之托，为你安排相亲。我不知道你是从何时闯进我心里，真好看。小心点儿。以后你有爱吃的、想吃的，你通通都告诉我，我做饭的手艺可好了呢。你的意思是期待和理解？你最喜欢在夏天的晚上看星星。对呀、啊，什么时候我带你去五星休看星星？从今往后就让我陪着你，天高海阔，想去哪就去哪。陛下派你去戍边，圣旨到了。我走了之后，你会不会想我？想，当然想。等我回来，我不会让你嫁给别人。白氏小姐，侧美人，这恐不合礼数。此事我忙已做决定。你说什么？等我回来，我不会让你嫁给别人。你骗人！此生是我连累了，这一切从一开始就已经错。曾守望山海，我回来了。我不喜欢他，不能跟他成亲，求你了。算了。我也不知道我自己能许你一个怎样的未来。我心里早就有了别人。白氏小姐，侧美人。喂，你干嘛喝那么多？你为什么总看不到我？你喝醉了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你对我情深意重，我怎会不知？可我对你的心，恐怕你此生此世都无从知晓。这次我去历城，该来的总会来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再回来。这次的结局，一会儿就上。我走了之后，你不会自己小心点。无论如何，你一定要平安回来。我带你走。难道你有什么法子可以帮我逃过这一劫？天高海阔，想去哪就去哪。别傻，把他给我追回来！他是在骗本王，不关他的事，求您放过他。走了，我不管，无论如何我都得回去。我终究无法在一起，必须得回去救他。我对你的心一直都没有变过。无论如何，下我都会再让你过冬。爸，你去参加相亲会。我叫李楚。还擦伤呢，都破皮了。我错了吗？妈，你的每个声音我都不会忘记。我也是。为什么是我？你的意思是期待和理解？他们上辈子没能在一起，这辈子也要去求他。你是不是喜欢我？是啊。爱你。